生病了该吃药，心里生病了该怎么办？国家发个帅哥来陪你聊人生、聊三观、聊感情。一段火场救援的女消防员与国民心理医生的浪漫故事，《火光恋人》。作者朵朵舞，由殷小果、四周诸侯携手众优秀 CV 倾情演播，喜马拉雅独家播出。第38集，友谊。徐归周惊魂未定，没有计较他语气里凶的成分，反而有些小惊喜地问：啊，你回来了？他运动之后皮肤白里透红，像成色极好的苹果，是水果摊里一看到就会想买回家的那种。他挑眉：这么盼着我回来？徐归周马上说：废话。杜曲抿唇笑了一下，他没有意识到这句话引人遐思，一转头看到蒋希和吴寻海都是一脸探究的好奇宝宝脸，他才发现刚才这句话说的有歧义，尤其是蒋希脸上那股八卦的表情简直就是要压抑不住了。你们别误会啊，是工作上的事。徐归周马上补充解释。蒋希说道：哼哼。吴寻海笑着点点头，转头问杜曲：走吧。两人提着拳击手套离开了器械区，很快走进一道玻璃门。上次徐归周来的时候参观过，私教单独授课的房间之一。蒋希重新点开跑步，一边问：哎，你和杜曲怎么回事？我觉得有点不一样哎。徐归周认命的也继续跑。有什么不一样？刚才是工作上的事儿，这周二他没去大队，到外地开会，我就是问了一下。蒋希忽然震色道：一般情侣结束之后连朋友都做不成，你倒好，还能做兄妹，这个做法放上网简直能被称奇葩，行不行？徐归周跑得直喘说：你也说是一般情侣了，我们能一般吗？下午决定谈恋爱，晚上就无疾而终，高铁去 S 城都没有那么快吧。别人分手之后都不能做朋友，那是感情深，我这种情况大概就是没有投入那么多，所以才能潇洒回头吧。蒋希长叹一声：唉。许贵州被他慎重的表情给惊讶到了。哎，你摆那么深沉的表情做什么？上次看到好像还是高考，我有点害怕。害怕个屁。蒋希立刻翻白眼，没好气地说：我就是惋惜这次临门一脚又搞砸了，下一回不知道你什么时候肯再谈恋爱，我真怕自己满头白发满脸褶子的时候还在替你担心这个事儿。徐归周回他：呸。两人在跑步机上跑得跟狗一样，下来到拉伸的区域找了泡沫轴放松身体，正好贴近私教区，只听见里面砰砰砰的闷响一声接着一声，隔着玻璃门传了出来。肌肉拉伸最是酸痛，蒋希拉伸的嗷嗷直叫，想找东西分散注意力，说道：哎呀，咱们看看里面打拳击。徐归周也疼得一脸扭曲。看拳击你就不疼了？哎呀，我不管，现在只要离泡沫轴远点，我哪里都愿意去。他拉着徐归周来到私教室门口，两面都是磨砂玻璃，里面隐约可以看到影子。蒋希把门推开一半，里面的两个人毫无所觉，还在专心的练习。杜曲戴着拳击手套在练摆拳，手臂肌肉结实，身体蓄力，线条夯实流畅，看起来就像蓄力等待的豹子，每一次击打在沙包上的声音又沉又闷，将力量的魅力展现得淋漓尽致。汗水从杜曲头发上滴落，忽然他眼眸一转朝门口看过来，目光凌厉。徐归周动作奇快地拉上门，
和蒋琪腿后。都说现在医患关系挺紧张的，我还以为是危言耸听呢，现在看来是真的啊。徐归舟想扶额。哎呀，什么又给了你联想？你看他练那么好，感觉心理医生挺高危的。徐归舟觉得这可能是做广告创意的职业病，什么事都能扯老远去。他拍了拍蒋希的肩。我觉得你想多了。那你给我个合理解释。现在社会上不是有句话叫好看的男孩子要保护好自己，听过没？徐归舟语重心长地说。玻璃门蓦然打开，杜曲面无表情地看着蹲在门外聊天的两人，恰好听见最后一句，脸色顿时像涂了调色盘，说不出的精彩。徐归舟被他吓了一跳，也顾不上看他，拉着蒋希一溜烟跑了。私教室里爆发出哄笑声，杜曲黑着脸回头，吴寻海笑得不加掩饰。好看的男孩要保护好自己，原来你还有这层顾虑。杜曲关上门，狠狠双拳交击，一脸狠厉。接下来你要记得保护好自己。徐归舟和蒋希拉伸完去洗澡，整理好东西之后，坐在休息室里商量着晚饭吃什么。两人意见相左，为了成都火锅和酸菜鱼各执一词，讨论得热火朝天。最后打算用硬币决胜负的时候，路过的吴寻海说，是酸菜鱼火锅吧？两人同时回过头来看他。吴寻海又说，我请客，等会儿走一个。徐归舟客气地问，吴总怎么突然要请客了？吴寻海平时请客还没见过对方一脸好奇的就要问原因的，随口说，谢谢两位美女光顾我生意啊。杜曲从后面走进休息区，嗤笑一声，切，得了吧，健身房的赚头不就是图办了卡的人永远别来吗？何况还是友情价。吴寻海咳嗽一声，小麦色的皮肤看不出有没有不自在。徐归舟倒是不好意思了，说道，那应该我们请你吃一顿才对。吴寻海连忙摇头。杜曲说，行，我先去洗一下，你们等等。哎，徐归舟觉得是不是刚才自己语法没有表达清楚，请的对象是你不是你们，这关杜曲什么事儿？杜曲已经去男更衣室了，吴寻海也随后跟上。徐归舟有点懵，转头看向蒋希，又觉得有点不对劲，刚才你怎么都不出声？蒋希说，只要晚上吃好的谁请都一样。徐归舟的第六感时灵时不灵的，这时候好像灵光乍现一样。哎，那个吴总是不是在追你呀？蒋希怔了一下，没有立刻反驳。徐归舟哦哦两声，终于反应过来，难怪这友情价给的那么给力，原来里面还有这回事呢。蒋希轻声说，也没挑明，但是我感觉是，就怕会错意。哼，我都看出来了，说明不会会错意，女人的直觉最准了，何况是两个女人。他这么一说，蒋希没觉得安慰，反而更忧愁了。哎呀，可拉倒吧，一想到你和杜医生那茬，我真担心他朋友是不是也一个德行呢。真是戳心戳肺。徐归舟拒绝和他继续交流。没一会儿，杜曲和吴寻海出来了，两人都换了衣服，吴寻海和前台交代了一下工作，才和三人一起离开。两男两女的吃饭组合，男女搭配当然是更轻松。蒋希和吴寻海走在前面，在讨论着附近的美食，徐归舟盯着两人看。杜曲忽然开口说道，前面人都快被你看穿了，收敛点。好了，本集播讲完毕，我在下一集等你哦。